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军哥。今天要制作一道甜品，叫做树干蛋糕。你们肯定以为树干蛋糕会是长这样，其实你们错了。那我今天要做的这个甜品啊，其实是长这样子的。其实这道甜品源自于法国，他们会在圣诞节那一天去制作一个特别精美的一个蛋糕，从而叫做圣诞树干蛋糕。那用法语说呢，就是 La bûche。正确的读法应该是 La bûche, façon François d'Aubinet。对，没错，就是大家刚刚听到的这个名字。这个甜品呢，我是看到一个外国小伙做的视频，然后呢，我发现它的成品特别美。当然，它的制作过程非常复杂，也非常困难，所以我特别想尝试一下。为了完美复原这道甜品呢，我前后一共花了1个礼拜的时间来准备制作这道甜品的材料和器具。我们来看一下啊。哦，对了，还有最后一个这个长根的模具，前后加起来一共22个快递。为了节省时间呢，就不详细的给大家介绍了。老规矩，反正做这种甜品啊，还是和面粉打交道的东西呢，一定要带好围裙，不然到时候回到家见到妈妈，你们就知道了哦。为了做好这一次树干蛋糕啊，我记了整整满1张 A4 纸的笔记。包括用到的材料以及完全的制作过程。根据我的记录呢，这个树干蛋糕一共分为2个部分，最外侧巧克力脆皮，中心的香草味蛋糕。而中心的蛋糕从外向内分别又是由白巧克力淋面、香草奶油、金桔酱、杜松子奶油蛋糕组成。其中香草奶油、金桔酱、杜松子奶油、巧克力淋面制作的时间周期较长。那我们今天先从这3样开始。以上就是制作杜松子奶油的全部配料了，由于实在是太多了，我就不一一念了啊。大伙呢就自行截图保存。先用清水和明胶粉混合制作明胶块，冷藏20分钟后，明胶块就制作完毕了。接着把杜松子打碎，准备好1口小奶锅，分别加入奶油、牛奶、杜松子、糖粉、香草精，小火微微煮沸之后放凉1个小时。冷却的期间呢，把白巧克力隔水融化一下。你别说，这白巧克力啊，我偷偷尝了2片，味儿呢还挺浓郁，挺好吃的，就是价格有一点贵。好，说回正题，静置完的奶油，把大颗粒的杜松子先过滤，加入好3个蛋黄，煮好的奶油分3次倒入融化好的巧克力，充分混合后，加入明胶块，再次搅和。没有明显大的颗粒时，再用搅拌机更高速的搅和打发，直到表面有很多的小气泡，盖上保鲜膜，冷藏8个小时。杜松子的口味做完之后，我们就可以做一个香草口味的奶油。同样准备的材料如图所示，自行保存。制作的方法和杜松子那款差不多。首先香草荚取出1半香草籽，加入奶油加热，有小泡后放凉备用。放凉之后呢，香草荚取出，加入1勺的香草精，同样是微微加热至冒小泡。分3次倒入融化好的巧克力，加明胶块，再加230克奶油，充分搅匀，充分打发，盖上保鲜膜，放入冰箱。所有的动作一气呵成，冷藏8个小时。完事之后，轮到金桔酱，备料如上。准备好金桔，先过个热水澡，接着切成小块。切的时候，我们顺带把籽给剔了，这样吃起来没有异感。锅中加入清水、白糖、切好的金桔，调到中火，再加入明胶粉、糖粉。再用小火慢慢收干水分，放进料理机，搅和成泥，盖上保鲜膜，冷藏8个小时。做这个酱汁，我突然意识到，这个甜品最累的呢，不是准备材料，而是在洗料理机、洗这个碗、洗这个锅身上面，一直在用，一直在洗，无限重复，无限循环。洗好料理机后，我们再做巧克力淋面，料如上。锅中加入糖浆、糖粉、水，加热至103摄氏度，关火。你看，料理机又用上了。加入巧克力、无糖炼乳，刚刚准备好的糖类混合物，主角搅拌机再次搅匀之后，盖上保鲜膜，放入冰箱冷藏。这次你们猜错了，不是8个小时，而是12个小时了。准备好以上4种材料，就可以美美的睡上一觉。第2天继续操作。过了1晚，今天呢，我们先从蛋糕入手，如上。搅拌机再呈 N 次登场，杏仁粉、糖粉一起打碎，倒入1个大碗，加入2个蛋清，慢慢搅匀。看不到粉末时，转入搅拌机，再加3个蛋黄，充分搅匀，倒回大碗。拿出新买的自动打蛋机，边打发边加入糖、蛋糕粉、酵母、牛奶。打发好的面糊放入烤箱180摄氏度15分钟。趁面包烤的时候，我们做一个奥金糖浆。先用水把糖充分融化之后，加入柠檬汁、金酒，多煮一会儿，这样吃起来呢就不会有酒味。煮好之后，我们放凉备用。刚出炉这个杏仁奶油蛋糕，闻上去真的是喷香喷香的。切成10×30的长方形，剩下的呢，我们又可以偷偷品尝一下。哇，真香！你别说，不仅吃这个甜品容易长胖，做甜品啊更容易发胖。接着涂上调好的奥金糖浆，再涂上杜松子奶油，
冷冻2个小时。奶油硬化之后，再涂上金桔酱，冷冻2个小时。等到金桔也硬化的时候，用模具切成长条小块，等待备用。昨天做好的香草奶油用搅拌机打发，这一步呢挺关键的。奶油打到搅拌机拿起来的时候，有小小的尖角才可以。把打好的奶油装入裱花袋，均匀的挤进长条模具中。切好的蛋糕呢，也小心翼翼地放进去。放的时候轻轻按压往下放，让底部的奶油更加贴合模具。接着再用刮刀轻轻刮去底部多余的奶油，盖上保鲜膜，冷冻6个小时。趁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制作最外层的巧克力脆皮了。准备好一个 PVC 长管，贴上烘焙专用玻璃纸。融化好的巧克力加入红色色粉，用毛刷轻轻刷在玻璃纸上。刷的时候呢比较讲究，用毛刷头部的细毛刷出米其林所需要那种粗糙感和一边长一边短的参差感。刷好之后放入冰箱冷冻一会儿，等红色巧克力变硬，再横着刷白色巧克力，再冷冻一会儿。冷冻完之后再竖着多刷一点白色巧克力。注意，这会儿还是要追求之前所说的粗糙感和参差感。刷完之后再冷冻一会儿，最后刷上银粉，也不用特别均匀，这样的脆皮看上去才会显得更加高级，符合米其林感。接着就是最后的冲刺阶段，冷藏好的淋面取出，隔水融化，温度呢千万不要超过40摄氏度。接着过滤较大的块状，再次打发，放凉至28摄氏度，准备备用。之后把冷冻好的蛋糕脱模。当时做这一步的时候，心情特别紧张，就怕之前涂抹奶油的时候不均匀，有什么歪瓜裂枣的地方。还好取出的蛋糕呢，外形都还不错，没有拉垮，放在隔离架上，均匀的铺满白巧克力淋面。OK， 花了3天的时间，终于把这个树干蛋糕给完成了。别看这个蛋糕小小一个，做起来还真挺费时费力的。有一句说一句啊，这个蛋糕的样子真的特别精致，有点不忍心下口。但是无奈啊，它还是一个美食，要尝尝看它的味道怎么样。我们先把它切开来看一看啊。切开的样子看起来还不错哎。这个蛋糕有很明显的分层，外层呢是我们制作的香草奶油，然后是金桔酱，接着呢就是杜松子奶油和蛋糕的主体了。切开来之后呢，我们连着这个脆皮尝一下它的味道。非常丝滑柔软的口感，这个巧克力和蛋糕的口感完全不冲突，融为一体的感觉非常棒。这个切起来这个蛋糕有点费劲，这个外面的巧克力还是有点硬的。首先呢是特别浓重的这个香草的味道，然后你嚼着嚼着那个金桔酱的味道又若隐若现的蹦出来。当你整个口腔把那个蛋糕融化完之后呢，最后你还能咀嚼到外面那个香草巧克力的味道。哇，真的很好吃这个蛋糕。因为我自己在做的时候嘛，加了很多的糖，我本来心里面对它的预期就是说它会死甜死甜的，但是呢，它吃起来真的没有我想象中那么甜，就是切起来真的有点麻烦。虽然说花了3天的时间去制作它，并且在等待的时候呢，心里面真的是提心吊胆的，但是尝到这一口的时候，心里面真的是特别幸福，特别满足。或许这就是甜食的魅力吧。最后来一口，美好的时光总是那么短暂，3、4口就把它吃完了。本来呢准备了一杯冰美式用来解腻的，但是没想到没有那么甜，但还是把它喝完吧。最近天热热的，喝下一杯冰美式真的爽。OK， 那我们这一次关于这个树干蛋糕的视频到这边先结束了。如果说大家觉得我这一次做的挺不错的呢，还麻烦大家能给我多多点赞，多多支持我哟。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